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Ben。那我们今天要跟大家介绍的是闹钟。那闹钟我们今天介绍的是基本款，所以它大概会有几个功能。譬如说，第一个是大声的闹铃，然后第二个是夜光，指针有没有夜光？那第三个是滑动指针，有些比较平价的它是跳动式的，然后我们介绍的是滑动式的指针。然后第四个是贪睡，但有几个功能你要购买前要先确定一下，譬如说贪睡啊，或是滑动，这个要跟店家确定一下它有没有这些功能。那镜头可以带一下下面。那以上这些呢，就是我们大概找出来我们卖场比较热卖的款式。那譬如说可以先看一下前排这两个是卡西欧的。那卡西欧它不只有做像我手上的手表，卡西欧的手表，那其实它有做闹钟跟时钟，只是它款式没有像 Seiko 这么多。那它上面它也是有夜光刻度，然后还有闹铃功能是最基本的，然后这个是比较小，可以放在桌面上的。然后这两款是比较基本款，然后你会发现呢，它的数字都特别大。为什么？因为就是要让人家在睡觉的时候可以看到很清楚的时间。那这两款是卡西欧的。那后面呢这些都是 Seiko 的。那 Seiko 也是一样，它不只有做手表，然后它还有做更多的闹钟跟更多的时钟。那如果在台湾你要选择品牌的话， Seiko 应该是算一个 CP 值蛮高的闹钟品牌。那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刚刚介绍的，譬如说它是滑动式的指针，你有看到它上面那个秒针，它是滑动式的。那它不是全静音哦，因为有些朋友说，怎么买回去好像没有全静音？为什么会有声音呢？因为它后面还是有放一个机芯，后面有一个我没有打开啦，只是它后面有一个机芯，或有一个机芯很小很小声音在跑。所以如果你把闹钟放在你的床头，可能只有30公分或50公分以内，它还是会听到一个小小的声音，但它不至于太吵，不像那个跳动式的指针，它会啪啪啪，然后它是有点滑动式的，基本上你会没有听到。你像我再更近一点，应该是没有听到，失焦没有关系，当然应该不会听到那个声音，因为它声音真的太安静了。那再来呢，就是你看它这款上面有写，譬如说可能有闹铃嘛，然后贪睡，还有夜光。然后夜光跟贪睡有没有这个两个功能？就是我刚刚前面讲的，要问一下那个卖你的店家。然后基本上它的造型都是很简单的，你可以看一下你看基本上它的特色都是数字大，有没有发现数字大？就是我刚刚讲的，它就是要让人家看得非常的清楚，所以它会做数字大，要么就是黑面跟白面，那看你喜欢是黑面还是白面，就是这样子而已。它基本上不会做太多特别，譬如说什么黄面啦、蓝面啊，因为它的重点就是要让大家看得清楚。所以以上呢，这些都是我比较推荐跟比较热卖的闹钟跟闹钟啦。所以你看，它唯一的改变就是那个颜色嘛，配色。然后像这是白色，然后这是香槟金，然后这个是银色，然后这个是黑色。然后它其实变化不大啦，只是看你喜欢什么颜色。然后给大家稍微看一下后面的设计，后面就是大概是这样子。然后就是控制的嘛，电池，然后那个声响的地方蛮简单的，然后上面就是那个贪睡跟没有贪睡，然后有些有贪睡，像这款应该是没有贪睡，因为它这样是压下去，可是像这个它这个就有贪睡，你看它这样子，所以你这个要整个关起来，应该就是关后面这样子。那以上呢就是我介绍推荐的闹钟，那有什么问题可以欢迎留言给我们，那记得帮我们按赞、分享、加订阅，拜拜。